要帮我比分9-5。
很凶，通常他不会那么和蔼。我以为他要骂。看，不要输了。
再球。走！反正今天什么课？今天有什么课？我今天不是有哦，是培训啊，培训，做培训。希望小学，希望小学在这边，现在是刚刚早上本来不要来。